之后带来一个更加舒适的体验。导电纤维可以有效的隔离人体的摩擦产生的静电。像我们看一下这款手套一个整体长度是多少？手套的基本长度是21厘米。我们再看一下这款手套的表面防静电组织是多少？手套的防静电组织是10的7次方，符合我们一个防静电标准。丝滑柔软，光滑面料，